不要出声。有人进了宿舍，看到小豆发在宿舍群里这条消息时，我正在宿舍厕所里边蹲坑边刷手机，那个人浑身是血，你们赶紧找个角落躲一下，我先躲到隔壁宿舍报警。我屏住呼吸，我知道他不是在恶作剧，我已经听到了外面哒哒哒的脚步声，似乎是高跟鞋。厕所门上没窗，我看不到外面的情况，也不敢动弹弄出声响，只能僵硬地坐在那里，死死地攥着手机。屏幕上小豆的消息此刻成了救命稻草，给了我莫大的安慰。狭小逼仄的环境里，我几乎能听见自己的心跳。还好，还好我在厕所里，其他人也都不在宿舍。小妮和小婉今晚有节选修课考试，宿舍里只有我和小豆，我在厕所蹲坑，而小豆刚刚去走廊外接水了。外面响起了砰的关门声，随即是哒哒哒的声音远去。那个人没到厕所来看，我长长的呼出了一口气。我站起来提上裤子，在宿舍群里回了一句好像走了。群里有个奇怪头像的人发了一条消息，你在宿舍里？与此同时，许久没有动静的小豆又发了一条消息，隔壁宿舍没人，好几个宿舍都空了。两条消息几乎同时发出来，我愣了一下，赫然发现四个人的宿舍群不知道什么时候变成了五个。门外走廊重新响起一阵急促的哒哒哒的声音，像是有人穿着在走廊上飞快地跑。我迅速地反应过来，用最快速度冲出厕所，扑向宿舍门口，用身体死死地抵住门，反锁。几乎同一时间，门外有什么东西狠狠地撞在了宿舍门上，随即就是一下接一下的撞门声。穿着高跟鞋，应该是个女人。女人的力气真的这么大的吗？出什么事了？宿舍进来人了？你们两个没事吧？手机屏幕亮起，宿舍群里有消息弹出，是小婉，显然是刚刚看的消息。我们两个刚进宿舍楼，这个人是谁拉进来的？小婉也注意到了群里刚刚出现的第五个人。我在输入框里打，别回宿舍，先去社管或者其他宿舍待着。宿舍门口有个变态，刚想点发送，却又想到那个变态也在群里，于是点开了和小婉的私聊对话框，消息显示发送失败。我才发现竟然没有信号，可是宿舍群里却可以正常聊天。小豆的消息先我一步的在宿舍群里发了出来，别回宿舍，先找个地方躲着，只有这个宿舍群还能发消息。等等。不对，我没听到高跟鞋离开的脚步声。我迅速地重新抵住门，同时棉被从外面狠狠地撞了一下，只差一点就要被撞开。我手心几乎要被汗湿透，他刚刚差一点点就要进来了，怎么办？不能坐以待毙。我想到了，既然那个怪人也在群里，我在群里发，大家别怕，小豆刚刚已经报警了，这话也是说给那个人听的。我心里祈祷着那个人能看到这句话后赶紧离开。小豆没看懂我的意思，反而说110打不通，一点信号都没有，我们只能在这个群里说话。@小妮，社长快先把这个人踢出去，这就是那个变态，踢不掉。不知道怎么回事，他成了群主了。咱们宿舍周围的宿舍门都没锁，里面都没有人，灯还开着，有个屋子甚至有吃到一半的泡面，就像所有人一夜之间消失了。我的心里已经是一片冰凉，值班室空着，舍管大妈不在，我们出不去宿舍楼了，鬼打墙，这简直就是灵异事件。那与我只有一扇门之隔的人究竟是人还是？我头皮一阵发麻，快离开那里，别在群里说自己的位置。对，我就是这么暴露的。他留下宿舍群这个唯一的联系方式，是为了方便找到我们的位置。我们宿舍在四楼，小婉他们在一楼的话，他跑下去怎么也要一分半到两分钟的时间。更何况我没听到他离开的脚步声，他虽然不撞门了，但仍然守在我门口不舍得离开。他找到其他人还需要时间，但我就在这里逃不掉，他撞开门只是时间问题。我感觉自己像是锅里的青蛙，面对着迟早烧开的水而无可奈何。可是小豆刚刚也说他在隔壁宿舍呀，他为什么不去找小豆？这时候我冷不丁地看到阳台上一个身影飞快地闪了过去，我后背瞬间被汗湿透。我后知后觉地意识到一件很恐怖的事，不要出声，有人进了宿舍，那个人浑身是血，这个奇怪的女人此时就在门外。我屏住呼吸，不敢发出一点声音。手机屏幕亮起，那个奇怪的女人在疯狂地弹着消息。小妮，你刚刚是怎么找到小西的呀？你们两个是怎么离开那个宿舍的呀？让我猜猜，是阳台，对吗？你们可真是聪明呀。那我也走阳台好了。完了，阳台门是那种普普通通的门，根本没法锁。这是我第一次直面这个恐怖的女人，她披头散发，我看不清楚她的脸，却莫名有种熟悉感。我用最大力气在她扑过来的前一刻拉开堵门的桌子，推开门往外跑。刚跑了几步，却冷不丁的被什么东西绊了一下，重重的摔在地上。绊倒我的是一双染血的高跟鞋，她把高跟鞋脱下来了，所以我刚刚听不到她走路的声音。她一定是在挨个房间尝试开门，一直找到了我藏身的地方。我忍着疼爬起来继续往下跑，我突然明白了线索里的他会慢慢的学会新的办法，直到找到你们，再往下就是一楼了。小婉说一楼的大门已经不见了，往下跑也没用，一楼的宿舍都是教室宿舍，常年锁着门，能让我躲的地方很少。我一边拼命的跑，一边回头看，却始终没有见到他的影子。他的动作没有我想象的那么快。到了一楼，我刚拐过弯，身后血的门突然打开，一双手伸出来，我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捂住嘴拖了进去。我拼命的挣扎，身后的人却小声的说，小西是我，我刚刚发现这个房间，他不会进来。我一下子平静了下来，那个人放开了我，是小婉。小婉和我解释，很奇怪，他挨个的打开门看，却不进这个屋子里来，他追过来了，我们能听到他开关门的声音，但唯独这个房间被他直接无视了。我心里泛起一个毛骨悚然的猜测，这个屋子里不会有什么更可怕的怪物吧？他会不会在害怕什么？小婉摇摇头，放心，我刚刚检查过了，这里似乎是个杂物间，堆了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我还找到了这个。
一本快被烧掉的笔记本，我用手机手电筒照着翻开，这是本日记，被烧得不成样子，我只能零零碎碎的看。今天学长他约我去，收到了学长的。今天帖子上有人，不可能，我怎么办？我一直往下翻，一个有用的人名都没有提及。而最后几页，我迅速的翻了翻，写满了，你背叛了我，你们都背叛了我，那你们就都死吧。我看得胆战心惊，写这本日记的人怕不是已经疯了。手机消息突然弹出，我收到的线索是他因他而来，也会因他而离开。你们看一下手机的日期，今天是哪一天？今天太慌乱了，我根本没在意过。看到这句话，我仔细的去看手机日期，竟然是6月4号，今天明明是5月23号，或者说5月24号，刚刚过零点，中间丢了整整10天。小尼继续在宿舍群里消息，你们看，这是我刚刚在3楼一个宿舍门口拍的，紧接着发了一张照片，一个宿舍门口被贴满和喷了各种字，全都是各种不堪入目的骂人的话，好像是住在里面的一个女生抢别人男朋友。虽然这样，但为什么闹这么大？毕竟别人感情的问题，无关的人顶多吃瓜吧。我有些焦急，我刚刚才在群里说过，不要发自己的位置，他会发现我现在不在那个门口了。不用担心，我感觉更加离谱了，为什么他会在走廊里到处转？你不怕遇上鬼吗？他语气轻描淡写，放心，我现在当然不在三楼了，我找到小豆了，小婉也在看消息，看到这里偏过头问我，要不咱们去二楼看看？为什么你们胆子都这么大？小婉理直气壮，三点这个时间点之前肯定会发生什么大危险，咱们得想想怎么才能出去。而且刚刚小妮说的话我想到了，咱们可以发错误的消息告诉这个鬼我们的位置，这样咱们就可以尽量避开他了。我其实不太想去，我刚刚意识到了一件事，一开始我在宿舍里的时候，小豆在宿舍群里说他在隔壁宿舍，他应该也看到了，可是他没有去抓小豆，反而紧盯着我不放。我和小妮往楼下跑时，小妮去了三楼，我去了二楼，他没有去找更近楼层的小妮，反而跟到了我二楼，刚刚又跟到了我一楼。他只攻击我，或者说起码他优先攻击我。我想起了小妮的那句线索，他因他而来，也会因他而离开。难不成我们看到小妮说的那个房间了？小溪，我们走。我和小婉在二楼蹑手蹑脚的走，走廊里没有看到他的身影，我们呼出了一口气。晚上宿舍楼的走廊其实很吓人，长长的走廊，昏暗的声控灯，周围一模一样的一扇扇的门。我们一直走到二楼的尽头，站在一间烧焦的房间门口，我与小婉对视一眼，就知道这个地方肯定是线索房间。看了一下周围，他没找到我们，我们闪身进了这间屋子，屋子里已经被烧得面目全非，只能勉强看出来这原先是一个宿舍的样子。我们在烧焦的宿舍里搜罗着线索，小溪，快来，这边有个电脑。我看着小婉手上举着的一台电脑，虽然表面有被烧坏的痕迹，但我总感觉有些熟悉，竟然还能开机。打开电脑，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帖子，最上面是一个女生的照片，不知道是不是模糊处理了，我们看不清这个女生的样子。这个帖子的下面全都是谩骂，小三长成这样怎么还有脸活着，就你这样还配在学校上学，去死吧。小婉看消息的手都有些抖，天哪，这些人怎么这么恶毒，这个女生得多难受啊，所以她在宿舍用这样的方式自杀了。是不是曾经这个学姐住在我们原先的宿舍里，所以只有我们宿舍的人陷入了这件诡异的事情。我看着小婉在这边自言自语，苦涩一笑，轻声说道，是啊，得多难受啊。小婉没发现我的异样，她在查看有没有别的线索。小溪，你看这个墙上，结束的方式是开始。我摸索着墙上的痕迹，小婉，我们分头去找他们俩，我们得回到我们的宿舍里，在三点之前。结束的方式是开始，就像你刚刚说的，他原先应该是住在我们的宿舍里，那边是他结束的地方，所以肯定是最关键的地方。如果我推论没错的话，三楼小妮拍的那个宿舍应该正好对应我们楼下，一楼这个位置是大门，二楼被烧毁，三楼被喷油漆，四楼是我们宿舍。现在已经2:50了，就算推论错了，我们集合在一起肯定也能制服他，搏一搏。小婉看着我振振有词的推测，思考一瞬就同意了我的想法，小妮和小豆应该在一起，刚刚他们在三楼，估计现在在二楼或者一楼的概率比较大一些，我们出去看看。没想到十分幸运，我们俩刚蹑手蹑脚的走到了楼梯口，就看到他俩从楼下走了上来。我简短说了一下我的推测，小妮刚想开口说点什么，就听到楼上传来一阵女声，原来你们都在这里呀。女鬼直接从三楼跳了下来，快跑。不知道谁说了一句，我们在他跳到二楼的瞬间绕过他往楼上跑去，眼看他快要追上我们了。我们到了宿舍门口，他们仨都进入宿舍之后，在他们诧异的眼神中，我关上了宿舍门。小溪，他们以为我无私奉献了自己挡住女鬼，可是我低下头看了眼时间，凌晨三点整，刺啦火焰燃烧的声音，听见宿舍里面发出的惨叫声，我笑了。是的，结束的方式是开始，不是在我们宿舍有线索，而是宿舍三点整会着火。在刚刚看到那个帖子的时候，我就想起了一切，我们的舍友关系并不像我们表面上那么愉快，这丢失的十天是我最痛苦的回忆。宿舍门口不堪入目的谩骂，帖子里刺耳的人身攻击，都不是针对什么所谓的学姐，而是针对我的。我的男友是学校有名的校草，我们悄悄的谈恋爱，他美名其约是为了保护我，那段时间我很快乐，只与宿舍里的姐妹们分享了这个喜悦。但是三个月后，他公开了与校花的恋情，那是一个非常好看的女生，特别阳光且很出名，站在一起看起来如此般配，但却刺伤我的眼。我震惊于他是不是劈腿，打电话给他想质问他，可他却再也不接我的电话。我趁着没人的时候去拦过他，他却说，我跟你不熟，不要再来骚扰我。我失魂落魄的回了宿舍，躺在床上翻着我们俩的聊
聊天记录，为了证明这段恋情的真实存在。但直到现在我才发现，我们的聊天记录那么像普通朋友，没有红包转账，也没有说过爱你，他所有的情话都是在线下面对面说的。我本想着颓废一夜就够了，第二天我还是可以振作起来，努力攻克我的学业，可却没想到我步入了更深的深渊。第二天一早，小尼看着我写了欲言又止，小西你去看看帖子。打开电脑，我发现我和校草谈恋爱的事情以及我所有的个人信息都被发布到了帖子上，无数的谩骂都在朝我传来。我转头不可置信地看向我的三个好室友，我谈恋爱的事情还有所有我的信息，除了这三个好姐妹根本没人知道，所以这些帖子要么是他们发的，要么就是他们告诉了别人。我没质问出口。之后的几天，路上总有人对我指指点点，宿舍门上被人涂满了骂人的话，我的手机也总是收到莫名其妙的谩骂短信，我的精神已经临近崩溃。直到我的保研资格被取消，而替代我的那个人是小婉。我冲回宿舍，看到的却是他们仨已经在收拾行李。小西，我们明天要搬宿舍了。我真的曾经把他们当成非常非常好的朋友。当天晚上凌晨3点，我设计了一场大火，想把我们一起烧死。没想到的是，我们被困进了这场诡异游戏里。也好，他们都死了，也该结束了。听着惨叫声戛然而止，我觉得我现在痛快极了。那个女鬼站在了我的面前，我站起身，看着她那张和我一模一样的脸。果然，我猜的没错，她就是我。但她好像在哭。你看，他们都死了，你为什么还要哭？她用手指了指我的脸，我摸了一把脸，脸上全是泪水。为什么我也要哭呢？她没有说话，而是递给我一张照片，那是一张那个校花初中时代的照片。虽然才初中，已经能看出来她长大了，一定会很漂亮。她穿着一身我熟悉的校服，她和我是初中同学，我所有的事她也知道。我犯了一个不可饶恕的错误，我再也弥补不了了，我只能永远的忏悔。其实仔细的回想这一路，最开始是小豆给我发消息提醒我，后来是小妮带我从阳台逃走，又是小婉拉我进安全屋，他们其实都在救我。叮咚，手机短信的提示音，恭喜玩家完成任务，存活到凌晨3点，开启任务3，四人合作离开宿舍楼。凌晨3点之后，女鬼小西将不会再阻拦你们。由于未凑齐4名玩家，任务失败，你将消除记忆，游戏重启。我踏上一列通往过去的死亡列车，究竟该如何从这场诡异游戏中逃生？学校假期到了，准备回家的我登上火车，没想到屁股才刚刚坐热，就看到昨天收到的那条短信弹了出来。这什么东西啊？这是没法删除的垃圾短信吗？怎么又自动弹出来了？用手肘碰了碰与我一同顺路归家的室友。喂，刘东，你也收到短信了吗？收到了。刘东打开短信，扬了扬手机，表示自己的情况和我相同。这介绍里说和鬼一起玩，真的还是假的？喂，你看这里面说有鬼。无所谓，我会出手。刘东笑了，当然前提是女鬼，长成什么样不重要，身材差不多就可。我们你一言我一语的扯了一会，声音越来越小，最终非常默契的同时闭上了嘴。因为车厢里的气氛有点奇怪，甚至可以说是反常。按照常理来说，学校假日是乘车的高峰期，我每次上车前后都挤得不成样子，之后的路程也会非常吵，男女老少的声音一个不少。可这次的情况却完全相反，安静的怪异。我打量了一下四周，脸上的笑容逐渐消失。此刻车厢内稀稀拉拉的乘客差不多也就十几个人，车座都没有坐满。意识到怪异，刘东率先问道，我们俩有没有上错车？肯定没有，都坐过多少次了？我给予肯定的回答，下意识的抬头看了看车厢上的数字，后半句话就憋了回去。130号，我们现在所处的车厢是整个列车的第130节。这我是不是出现幻觉了？刘东自然也看到了那个车厢号，满脸写着不可置信。我瞧了瞧车窗，外面漆黑如墨，什么东西都看不见，这就更奇怪了。我们该不会是中了头奖，进入了某个超自然事件吧？而就在这时，啪啪啪，一个男人从座上起立，站在最醒目的过道上拍了拍手，瞬间包括我们在内，车里所有乘客的注意力都被他吸引了过去。估摸着也快到站了。作为130号车厢硕果仅存的老玩家，在这里给各位粉嫩的新人一点建议。那男人斜靠在座椅上，挠了挠头，声音懒散的开口道，自我介绍什么的就先免了，我这个人讨厌和死人说话，所以你们只需听讲就好。首先欢迎各位乘坐这辆通往地狱的快车，开始无尽的诡异游戏。你们到底是怎么来到这的？根本无所谓，重要的只有一点，在规定的乘车时间内，列车是绝对安全的，所以注意时间，千万别上不去车或者不下车，这很重要。其次，再过差不多5分钟左右的时间，列车就会停止，你们必须全部下车和鬼进行互动。游戏的具体内容我不知道，你们手机应该在昨天已经收到短信了，自己去看，记住是一字不落的看，否则后果自负。最后我特别强调一下，别带有侥幸心理，比如认为这是一场整蛊节目或者噩梦什么的，这里真的会死人，而且很惨。言毕，这人回到座位，丝毫没有给其他人反应的机会，直接向后一躺就开始闭目养神。车内又陷入一片寂静，我和刘东对视了一眼，虽是都没有说话，但彼此的脸上都写满了懵逼，根本搞不清楚状况。刘东的表情有些复杂，这是哪个拍短视频的段子手？新型社交牛逼症？应该不是。我打开了手机的定位功能，个人的力量应该没法做到在悄无声息间将整个环境都换掉，更别说我们现在的行程连地图都显示不出来，这已经上升到另一个层面了。听到这，刘东也拿出手机开了下定位，
发现根本没法在地图里找到自己的位置，而且屏幕上的日期似乎也不对劲，倒退了十年，显示为2012，算是认清了现在的状况。他握着电话的手开始有些发抖。我们只是上个车就碰到这种事，也太离谱了吧！作为新时代的年轻人，我看过不少类似的小说和影视类作品，接受能力不弱。至于要不要相信那个人的话，还是信比较好。毕竟两个大活人凭空出现在了130号车厢里，和见了鬼根本没什么分别。请注意，车辆即将停止，请前往游乐园方向的乘客下车，带好随身物品，祝您旅途愉快。就在我和刘东愣神期间，列车果真停了下来，前后的车门同时大开，我们对视了一眼，谁都没有说话，也没有挪动地方，还是坐在原位。又看了看车厢内其他乘客的反应，也都是彼此观察对方，没有一个站起来下车的。直到一个戴着黑框眼镜的年轻人率先起立，按兵不动的僵局才被打破。而见到那人第一个下车了，之后也没什么事发生。我深吸一口气，从座位上站起，却被刘东一把给拉住了。你干什么？坐在这里也不是办法，我解释道，这根本不是之前那辆车，我们就算留在里面也不知道会被送去哪，那还不如按照游戏的指示来行动，说不定事情还会有转机。可是一旦下车，我们就连选择的机会都没有了呀。刘东回道，这车到时候要是不回来，我们该怎么办？我刚想说些什么，列车内突然响起了刺耳的警报。警告，警告，检测到身份未被辨识的乘客。几乎是同时，就在车厢里，一个女人忽然腾空而起，发出啊的一声惨叫，就像是被什么看不见的东西给提了起来，随后整个人开始像拧干的抹布一样翻卷。等其他人注意到这边的情况时，他已彻底失去声响，变成了一条人肉麻花。见到这种骇人的场景，车厢内其他的乘客发出惊叫，每个人都在本能的驱使下从座位离开，疯狂的冲下列车。最后列车内只剩下最开始讲话的那个男人，他从兜里拿出一张手帕，擦了擦刚刚见到脸上的人血，依旧闭着双眼，好似入定一般。列车外，我们和其他乘客全都惊魂未定的站在原地，眼看着车门全部关闭，又再次飞驰起来慢慢消失。这里真的会死人。想起车内那个女人的死状，我的胸口开始起伏，呼吸变得急促，双眼也有些发直。刚才完全是刘东在拽着我跑，因为我从来没见过这种死法的人。一时间开始怀疑是不是自己看错了，而后才是惊奇和恐惧等知觉席卷全身，大脑和身体已经完全陷入麻木的状态。就在我还沉浸在那人的死亡当中时，刘东拍了拍我的肩膀，喂，你看前面，这不是那个。喂，你看前面，这不是那个。刘东拍了拍我的肩膀，首先映入眼帘的是黑夜，抬头看去，天空中没有月亮，到处都是黑暗，唯一存在的标志物是前方那块巨大的招牌，有五颜六色的霓虹灯串联，组成了歪歪扭扭的四个大字，欢乐王国。借助那微弱的灯光，依稀还可以看见招牌下是一扇关闭的铁门，旁边还有窗口，墙上写着售票处。这不是那家死了好多人的游乐园吗？我一眼就认了出来，这家名为欢乐王国的游乐园已经建了不少年头，后来屡屡出现因为游乐设施故障而意外死亡的事件，在十年前的某个时间，这地方就已经彻底废弃了。这不可能，我们居然回到了十年前。很快我意识到了什么，几分不可置信的拿起手机，上面的日期时间显示是2012年5月6日，这家游乐园早就不应该存在了，我们这些人居然回到了过去，回到了游乐园还存在的某一天。喂，星辰，我们该怎么办？环视四周，刘东感受到了这里异样的环境氛围，不自觉地咽了一口唾沫。我也不知道，暂且先打个电话看看吧。稍微平复了一下情绪，又用手机按了个号码，想要拨打求救电话，却发现根本打不出去。又看了看其他人的反应，除了之前带头下车的那人在观察售票处以外，其他乘客都和我们一样在摆弄手机，似乎在尝试着和外界进行联系。而就在我们这些乘客出现后，整个游乐场似乎活了过来，木马开始了旋转，摩天轮嗡嗡作响，机械运转的声音不绝于耳，场内的数种游乐设施随之一同苏醒，广播喇叭里开始播放音乐，伴随着人声，欢乐王国带来无与伦比的开心与快乐，欢迎您。还不等我们有所反应，眼前一花，已是出现在了室内。这是一片非常宽敞的空间，和室内网球场差不多大，前方是拉着红色幕布的舞台，两边的墙壁下方摆满了布娃娃，而脚下踩着暗红色的地板，上面画了四只青蛙的涂鸦，分别留在1、2、3、4四片不同的区域，数字部分用了不同的颜色标注，十分显眼。你们好呀，人类。突然一个孩童的阴森森的声音从后面传来，嘿嘿，一起来玩吧。循声看过去，却是吓了一跳，声音的来源是一个身材瘦弱的女孩，是真正意义上的骨瘦如柴，皮包骨头，身上穿着脏兮兮的连衣裙，她的双眼是两粒纽扣，代替了眼珠的存在。鬼啊！见到她的尊容，人群中有几个胆子小的乘客当下腿就软了，一屁股坐在地上。一起来玩吧，我已经迫不及待了，赶紧开始吧。而那个女孩，或者说是鬼，僵硬的笑着，嘴边淌出的口水滴到了裙子上。我来告诉你们规则，然后大家一起玩啊。鬼擦了擦嘴边的口水，讲述了游戏内容。游戏的名称为抓青蛙，人类扮演青蛙，鬼来抓，共有三条游戏规则。规则一，整局游戏在限定的地界内进行，也就是四个画有青蛙图案的所在地，被称为池塘，所有青蛙都不允许离开由1、2、3、4组成的池塘区域。规则二，青蛙在鬼唱歌时可以进行跳跃。规则三，鬼每次只在一个地点内抓一只青蛙，猜猜他会选择哪个池塘。等他说完游戏的规则后，没有人感觉到一点童趣，反而是一股凉意涌上心头。我们现在是青蛙，那么被抓后会发生什么？还不等众人有所反应，鬼女孩的声调突然变高，似乎兴奋了起来。那我们现在就开始玩吧。
是岸上的青蛙吗？他的歌喉沙哑，像是坏掉的收音机，唱着不明所以的句子。而就在第一个句子的尾音结束时，鬼女孩那两粒纽扣的眼睛一转，看向了我所在的方向。嘿嘿，我要抓青蛙了。诡异列车居然将我们带入十年前的死亡游乐园，而游戏的第一关是抓青蛙，这是什么破游戏？我们该如何才能逃生？接上文。嘿嘿，我要抓青蛙了。他笑得很开心，抬起那骨瘦如柴的双手，以一个谁都没有反应过来的速度伸掌，一把就抓住了刘东的肩膀。哎，看到那双抓住自己的手，刘东愣了一下，似乎还没意识到发生了什么。而后鬼的脖子也像蛇一样甩出，悬在半空，嘴从两颊裂开，整张血盆大口如同黑洞，咔嚓一声就咬下了刘东的上半身，温热的鲜血四溅。这一切都发生在电光火石之间。等到众人反应过来时，鬼已经恢复了原状，用手抹了抹嘴，表情中带有几分嫌弃。好难吃啊，小青蛙。刘东看着昔日同学仅剩的下半身跪倒在地上，我发出了惊恐的大叫。而游戏并未因为一个人的死亡而停止，他又抹了抹嘴，脸上的笑容依旧。还是好饿呀，我们继续玩吧。嘿，这次所有人都见识到了青蛙被抓住的下场。某个距离刘东最近的人似乎疯了，空气中的血腥味已经让他失去理智，于是将刚才的规则忘到了九霄云外，脑中只有一个字，那就是逃。他开始狂奔，可就在他前脚踏出池塘的白线时，女孩的一双鬼手已至，将他抓住。同样的场景再次发生。好好吃，小青蛙笑得非常开心。哈哈哈哈，我们继续玩，继续玩吧。一到二三四五六七八。等他唱完第二个句子，又是一双鬼手出动，抓向了数字一的池塘，吃掉了第三个人。没人敢逃，只要存有一丝理智的人都不会再离开池塘。他是站在我边的那个人，溅了我一身的血，这似乎让我清醒了一些。下意识地环顾起四周，我们这个池塘只有三个人了，如果我再在这里待下去，鬼再次选择在这片地区抓人，下一个很大概率死的就是自己。吱吱呀呀。当他唱出下个句子时，我跳进了旁边的池塘，也就是画着数字三的区域。而鬼这次依旧选择了在池塘一，一个倒霉的中年妇女被抓住，咬剩下半截。哎呀呀，老婆！他旁边的中年人发出痛哭，又很快由悲伤转变为愤怒，双眼血红的朝那鬼冲了过去。结局如出一辙，鬼张开了巨口，男人挥洒出满地的热血，他发出欢快又沙哑的笑声。嘿嘿，好吃，小青蛙好吃，继续玩吧。一二三四五六七呀。而后鬼的第四个句子唱出，他那双纽扣眼睛转向池塘一，可那里已经没有了活人的存在。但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明明这片池塘已经空了，可那鬼依旧将头像蛇一样伸长了好几米，甩到区域内四处转了半天。啊啊，没有小青蛙了吗？没有小青蛙了吗？没有找到猎物，鬼的头恢复了原位，没再发出笑声，低声呓语着，似乎非常不快。好生气啊，再来吧，你听到我的哭泣吗？很快鬼唱出了第五个句子，这次他的头颅一转，似乎把目标定位了池塘三，也就是我现在所在的区域。这里的人很多，和池塘二一样，聚集了一半数目的幸存者看到鬼朝这边看了过来，所有区域内的人都瞪大眼睛，屏住了呼吸，因为马上就会有人被杀。没等太久，一个坐在地上脸色惨白的男人被瞬间夺去了上半身，其他人都暂时的松了一口气。我放松了一些，可悬着的心依旧没有放下来，因为鬼根本没有说过这场游戏什么时候结束，这样等下去所有人被吃掉只是早晚的事，大家不过在排队去死。有没有什么解法？快想想。情况危机到了极点，我胸口急速的起伏着，大脑却意外的一片清明。一定会存在解法的。列车上的那个人说过，和鬼互动而赢取点数，既然是赢，那么一定是建立在人可以活下来的基础上才能获胜。是什么？有什么方法可以战胜鬼？人类真的可以赢过这种东西吗？凌晨三点，我接到了一个电话，你叫的代价到了。这通电话一下让我从睡梦中惊醒，我在黑暗中摸索着坐了起来，紧紧盯着黑漆漆的房门，没人敲门，但电话另头又传来了声音，你的代价到了，麻烦出来一下将车钥匙给我。我迅速的将电话挂断了，脑海中不停的搜索着关于代价的事情，可昨天晚上只是在外面和朋友喝了些酒，然后发了一个朋友圈感叹自己有车子，但是喝了酒开不了的痛苦，之后便自己走了回来，再然后便记不清了，只感觉脑袋晕沉沉的。我壮着胆劲悄悄的走到了门前，透过猫眼往外看去，果然门外站着一个身穿黑色高领便衣，头戴鸭舌帽，嘴上戴着口罩的男人，看着正出神，门口那男人突然的靠近猫眼，你应该就在门口吧，赶紧出来吧。我吓得一激灵，手上的手机突然掉在地上，在宁静的夜晚中显得格外的刺耳。没有办法，我只好回应道，你走吧，我现在不需要了。有病，男人骂道。过了片刻，在猫眼中便看不到那男人的身影了。我回到了床上，心中还是一阵心悸，到底是谁帮我点的代价呢？还是说这只是一个恶作剧？在自我猜忌中，我睡了过去。第二天，我几乎问遍了所有知道我住址的朋友，可却是一无所获。我愈发的感觉到事情的严重，索性便打算去朋友家住。也是因为凌晨发生的事情，让我产生了不安。小丽来了，我快速收拾了一些日常用品。小丽看着我收拾的这么快，随口说道：“收拾的这么快，田一，你该不会是和你新交的男朋友吵架了吧？”男朋友？什么男朋友？我下意识地回答道，就是昨天你喝醉酒把你送回去的那个男的，还别说长得倒是蛮好看。田一，你真有眼光。小丽还没有说完，我就已经愣在原地了。男朋友？昨天把我送回家的。我昨天不是自己一个人回来的吗？我的心脏开始剧烈的跳动，昨天居然有个陌生的男人送我回家，那他会不会趁我意识模糊的时候？我不敢再往下想了。小丽看着我有着惊恐的表情，也多多少少意识到了。田姨，田姨。
小丽将我唤醒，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情了？我没有正面的回答他，只是愈发的焦急，甚至有一丝眼泪在打滚。小丽，你别问了好不好？我们现在快点去你家里好吗？小丽看着我焦急的样子，也没有多说，便和我一起来到了地下室中的停车场里。小丽开车带着我来到了收费口，看了我一眼，可我却发现自己的手机忘记在家中的鞋架上了。我慌了，这代表着我要重新回到那个家中拿手机。我有些惊恐的看了看小丽，我手机忘记拿了，钱都在那个上面。那你去拿呀，愣着干啥？小丽似乎看出来我的犹豫，便说道：要是你能开车的话，我就帮你去拿，毕竟我们已经排队马上要过停车场出口了，后面还有车子。想到这里，我也没有再多说，只身一人就回到了家的楼下。我在心中不停地暗示自己只是开门拿手机，然后就离开，不会有什么事情发生。我重重地呼出了一口气，家在12楼，我点开马上关闭的电梯，应声打开，里面还有着一个长相秀气的男人，不过我现在并没有心情去欣赏，只是按下了12层的按钮，而那个男人按下的是13层的按钮。正在我心中疑惑什么时候13楼还有这样一个帅哥时，电梯依然来到了12层。我忐忑地来到了门口，并反复在心中消除自己的恐惧，打开门。由于现在是晚上，屋内漆黑黑的，朝着四周看了看，并没有什么异样，我顿时松了一口气，正想顺手抄起鞋架上的手机时，突然我感觉到脖梗有一阵火辣的疼痛感，紧接着就是强烈的窒息感传遍全身，血涌上脑。我惊慌的想要挣扎大喊，可是嘴里发不出任何的声音。我身体一软，意识陷入了黑暗。再次醒来后，身体的疼痛感让我一下子清醒了不少。我看了看四周的环境，这是在我的家中，我被紧紧的绑了起来，身体动不了了。你终于醒了。黑暗中突然出现的身影让我的心脏一下提到了嗓子眼，身穿高领黑色便衣，鸭舌帽加口罩，是那个代驾。看清后，我的瞳孔也不由一震，你到底是谁？为什么要绑架我？你知不知道这样是犯罪的？我恼怒地说道，心中的恐惧也消减了不少。那黑衣男没有正面回答我，只是淡淡地说了一声，现在你的命在我的手上，不要做一些没有意义的事情。我身体一僵，我本是打算先拖住他，等到小丽发现事情不对劲时一定会回来的。我故作镇定，你打算干什么？黑衣男冷冷地笑出声来，随后双手抱着头开始失声大笑起来，整个人疯疯癫癫的，我的脸色也愈发的难看了起来。我不怕被绑架，但我怕绑架我的人是个疯子。在我惊恐时，黑衣男说了一句令我琢磨不透的话，只有杀你们，我才有活下去的可能。近乎疯狂的语气，他朝着我走来了，手上不知何时多出了一把菜刀，在我的惊呼中朝我砍了下来。和想象的不同，我并没有感到任何的疼痛，只是感觉身体异常的疲惫。我慢慢的闭上了眼睛。你的代价到了。一通电话声让我猛然的惊醒，我睁大了眼睛，惊恐的看着周围的环境，发现那黑衣男不知什么时候消失了，而我此时却回到了床上。你的代价到了。一通电话声让我猛然的惊醒，我睁大了眼睛，惊恐的看着周围的环境，发现之前杀了我的黑衣男不见了，而我此时已经回到了床上，我没死。就在我还沉浸在劫后余生的喜悦时，电话那头又重复了一遍，你的代价到了，麻烦出来一下把车钥匙给我。那熟悉的声音让我打了一个机灵，我看向手机，上面显示的是一个陌生的号码，却被标注为代驾。这熟悉的一幕让我感到疑惑，我站起身走到了漆黑的门口，透过猫眼我看到了诡异的一幕，还是那个身穿高领黑色便衣，戴着鸭舌帽和口罩的男人。这是什么情况？难道我又回到了凌晨三点？我抱着疑问拿起了手机，果然上面显示着凌晨三点。我只感觉一阵恍惚，你应该就在门口吧，赶紧出来吧。我的心跳骤然提升，你走吧，我没有叫代驾。有病，男人骂道。我开始意识到只有我一个人回到了那个时间点上，在惊恐之余，我想到了之前小丽对我说的话，这个男人进过我的家。我立马紧锁房门，坐在床上惊恐地等待着天亮。第二天我便联系了开锁公司，将我的门锁换了一个，并且提前就收拾好了我的行李。在没有提前说的情况下，我一个人打车来到了小丽家。敲门之后，小丽便很快就开门了，只是看到了我有些惊讶。很快到了夜晚，我迷迷糊糊之中好像听见了小丽下床的动静，没有多想，我再次沉睡过去。不知过了多久，周围飘来一阵阵浓雾把我呛醒，映入眼前的便是一片火海。我发现小丽并不在这里，火势迅速蔓延，可见度急剧的下降。我想逃离这里，可所有的去路都被封锁了起来。我瞬间慌张的蹲在了地上，很快我清晰的感受到来自每一寸肌肤的撕裂感，随即陷入了黑暗。再次醒了之后，我又回到了那天凌晨。你的代价到了。无尽的轮回让我崩溃了，心力交瘁的我再也忍受不了这样的折磨。鬼使神差的我拿上了厨房的菜刀，打开了门。门外那黑衣男见到我明显愣了一下，显得很意外。我眼神空洞的看着黑衣男，心中的恐惧也消减了不少。没有犹豫，我抬起拿刀的手重重的砍了下去。在黑衣男的一声尖叫中，他死死的倒在了地上。看着倒在地上没有动静的黑衣男，我一直悬挂的心终于舒缓了几分。这一晚我睡得很香，但还没有迎来白昼的黎明，便感到眼前有着一阵火光。我嘶吼的大叫着，任由火势蔓延至全身，仿佛感受不到痛觉一般。我带着焦黑的皮肤跑到了电梯口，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小丽。她正拿着一罐红色的油桶朝着安全出口走去，像是感受到了我的注视，她回过头来与我对视，原先冷漠的神情变得惊恐，也不顾手上的油桶，转身就跑，她想杀了我。我脑海里的小人不断地述说着，我只感觉脑袋要炸了一样。够了，
我怒吼出声，眼中也彻底的红了起来，拿上了手中不知何时出现的菜刀，我大步的朝着小丽的方向走去，一刀落下，我看着她定格在那煞白脸上恐惧的表情，我放声大笑，随即眼前一黑，身体软倒在地，我再一次陷入黑暗，而这次时间变得格外的漫长。当意识逐渐被唤醒时，我只看见了一个人影站在我的面前，是一个身穿白色大褂的女生，大褂紧紧的将全身包裹，好像只有头是裸露出来的，而她此时正在看着我。你终于醒了，黑衣。我刚开始还没有反应过来，但很快我便愣在了原地。黑衣，黑衣是谁？是那个代驾吗？他为什么会叫那个代驾的名字？我的大脑要炸了，我死死地盯着眼前的女人，突然我猛掐住她的喉咙，眼神中只有无尽的决然。她像是没有想到我会这样，就连反应的时间也没有，她痛苦地哽咽着什么，像是在说什么话，但我并没有放过她的意思。为什么要叫我黑衣的名字？为什么要叫我一个杀人凶手的名字？我狂躁地大喊道，但这几声似乎引动了什么，在我面前的大门突然打开，从外面走进了一个长相偏老的老者，同样是仅仅穿着白色大褂。他看着我，田姨，你不要激动，他并不了解你现在的情况，所以才会出现这样的事情。你先把他给放下来，我就告诉你在你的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那老者沉声道。我思考了片刻，还是将他放了下来，不是因为我心软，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在即将掐死他的瞬间，我似乎也看到了死亡，而那种感觉随着我将他放开正在衰减。女人费了好半天才缓过气来，老者将他带到自己的身后，转向我说道，田姨，你其实是我们医院的病人，而你患有的是多重人格症和被害妄想症，你身上有着数名人格，相信你在刚刚治疗的过程中也发现了，这种症状往往会在你的身上不定期的转换人格，也许现在你是田姨，但下一刻你也有可能是黑衣，现在你的情况药物根本不能改善，所以为了保护你和其他人的安全，迫不得已只能将你关在这里接受治疗。那老者看着我说话像是带着魔力般，我看着他有些失神了，似乎在我的心里对这个老者就有着莫名的尊敬。我平静地点了点头，老者见我不再狂躁，并从口袋中拿出了一个白色药物，这个是帮助你治疗的药物，你将它吃了就好。说完，老者将药物递到了我的手上，我犹豫一会儿，还是将那颗药物吞了下去。很快，我就感觉到眼皮传来的重量，全身都使不上力气，只能躺在床上看着眼前的两人，视线首先从我的身上那白蓝相间的病服划过，再到了那老者和女人脱鞋处，紧接着是白色大褂下的一丝蓝色的条纹，最后视线移到了两人充满笑容的脸上。嗤嗤，脑中一阵电流声穿过，我陷入了昏迷。不知过了多久，意识在黑暗中被一阵细小的声音吸引，随着距离的加近而变小，终于我听清了，你的代价到了。